昨天的视频有网友评论说，埃尔顿·塞纳不过是因为事故去世才被吹成了车神。虽然我不是塞纳粉，但作为赛车爱好者，看见这样罔顾事实的高谈阔论，也忍不住想回击几句。但看到评论区的提示，最终我只回复了一个字。而原计划今天开始更新舒马赫，现在看来还是需要再为大家讲讲塞纳的传奇故事。1984年的蒙特卡洛赛道，5位已经拿到或未来终将拿到世界冠军的车手齐聚一堂，准备来一场摩纳哥论剑，一决胜负。在当时看来，这只是一场竞争激烈的比赛，而在后世看来，这绝对是一场神仙打架的经典对局。首先是尼基劳达，电影《极速风流》的同名原型，目前领着围场内最高的薪水，追求着3冠成就。然后是巴西人皮奎特和芬兰人罗斯伯格，他们包揽了近3年的世界冠军，而且多年后他们的儿子也都进入了 F1。最后是曼塞尔和普罗斯特，一个绰号雄狮，另一个绰号教授。当时虽没登顶，但在江湖已有赫赫凶名，未来10年不出意外将会是这2人双雄争霸的格局。但本来好好的一个大佬局，却因为一个菜鸟的出现，让这场巅峰对决成为了一个笑话，甚至改写了 F1 未来10年的格局走向。而这个菜鸟不是别人，正是后来被称为车神的埃尔顿·塞纳。时间再往前走1年，1983年，塞纳即将进入 F1，布拉汉姆和迈凯伦这样的一流车队都有意向与之签约，但因为诸多原因，塞纳最后只加盟了一支小车队托勒曼。那么托勒曼是一支什么水平的车队呢？84赛季前4站比赛，他们用的还是83款赛车，妥妥的末流车队。但即使如此，塞纳第2站就取得了第6名的成绩。而在蒙特卡洛，即使车队更换了新款赛车 TG184，但强如塞纳也无法在排位赛跑进前10。不过天有不测风云，摩纳哥大奖赛自72年以来从未有雨，但84年的这一天却下起了磅礴大雨。主办方直到比赛快开始的时候，还在匆忙的给隧道里灌水。暖胎圈开始，所有人都发现今天的赛道异常凶险。原本摩纳哥街道赛就属于容错率极低的存在，以200-300的时速在这里穿梭，无异于高空走钢丝，只需几十毫米的偏差就可以彻底结束比赛，能见度几乎为0，湿滑并伴有积水的恶劣赛况，简直就是所有车手的噩梦。果然，发车后第一圈的第一个弯道，2台雷诺就先后发生碰撞，所幸没有造成严重伤亡，但事故并没有停止，随后的几圈里相继有4位车手退赛。而当处理完退赛车辆后，场上的局势变得明朗，普罗斯的第一，其他人紧随其后。驾驶麦克拉伦的教授并没有全力推进，但莲花车队的曼塞尔却完全不同。这位赛车狂人绝不满足跟在普罗斯的身后，拼命3郎式的开法显得他无所畏惧。没多久，曼塞尔抓住教授的一个失误，完成了超越。但英国雄狮显然没有法国教授那样清醒的头脑，他已经保持领先，没必要冒着风险全力推进。果然没多久，赛车狂人压到了一条白色路标线，莲花赛车瞬间失去了控制，曼塞尔竭力反打方向救车，但车辆还是划过护栏，车损严重。跟在后方的普罗斯特目睹了这一切，他冷静地驶过事故发生地，顺势夺回了领跑位置。如此一来，他便稳操胜券。但就在教授以为可以高枕无忧的时候，在他身后的不远处，大教堂一旁的狭窄街道上，一台白蓝相间涂装的赛车在漫天雨雾中穿行而过，车辆带起的水花让我们一时分辨不出是谁，只能听到涡轮引擎的轰鸣声有节奏地变化着。而当雨雾落下，人们看清独特的双尾设计和车头的号码时，不禁惊呼：埃尔顿·塞纳。